各位老师、各位同道，大家好！一周一太极，杜德评论太极栏目马上就开始了。非常荣幸今天能跟杜老师一起来亲现场来聆听杜老师的课程。我是本次杜老师课程的主持人于家健。今天呢夜里头做了一下功课，看了一下杜老师以往的讲座。已经讲过七讲了，一共都是非常之大。第一次呢，第一讲的道至简太极拳，第二讲呢讲的是太极八法，第三讲讲的是大伙儿特别特别关注的问题——太极操、太极舞与太极拳。第四讲呢是自愈太极功，第五讲讲的是太极拳的呼吸。第六讲呢，反者道之动；第七讲讲的是太极无形胜有形，这些个内容呢，都是练到太极拳练到一定的功力以后必须要了解的，要不你就入不了太极之门。这些讲座都非常之好，有需要的老师们呢，可以到要在国外的老师们可以看到。全世界的这个 YouTube 平台，我们太极中心呢是平台里头有我们的栏目在上的。国内的呢可以查太极传播中心的官网。今天呢，我们杜老师给大家带来一个非常非常好的题目，谈谈太极拳的窍。为什么说今天的节目非常之好，今天的课程非常之妙？练武的人有这么句口诀，老年间老师傅们传承，年轻人不知道，讲什么呢？叫练武练功夫之人，传功不传法，传法不传诀，传诀不传窍。拳来了，交给你打你就打吧，打一辈子不告你这个。这个拳的理法，你一辈子是瞎打，那拳就没眼呢。拳里头必须有方法，有理论的指导，有方法的实操，这才是第一步。传功不传法，传你法了不传你口诀。太极拳曾如水覆舟行，这一句话你就研究来研究去，你就知道太极拳的曾是什么寓意了。到这阵儿，传功不传法，传法不传诀，最后是拳诀不传窍。窍是什么？是太极拳练功人至高无上的东西，是前辈们非常保守、非常保密的东西，因为他们要以此为生。所以说，这些个传承的、家传的、最最最的、最保密的东西，就是这诀窍。今天呢，我们非常高兴，也非常荣幸，能听我们杜老师给我们分享他在前半生研究太极拳对窍的理解和运用，好吧？那谢谢杜老师，那就您开始咱分享给大家，谢谢啊。于老师好，各位哎，杜朋老友师好。好。今天呢，我给大家汇报的是太极拳的窍，也就是说我们平常说的，开窍了，开窍了，或者说是一窍不通，这都是什么意思？我记得小的时候，有一小男孩，小男孩成长到一定过程啊。说突然间这个孩子发生了变化，说这孩子开窍对于老年人呢，到了一定程度，五六十岁以后，怎么说呢？不说开窍了，说通透了。这个通透和开窍啊，其实是有关系的，开了窍以后就通了嘛，所以我今天呢，先给大家汇报。什么是窍？窍啊，在中国这里边这汉字当中啊，上边是个穴宝盖，就是洞穴的穴，洞穴的穴。现在呢是一个巧，下边是个弓，这边是个亏的，算了。
就是个巧，说这个窍的写法，上面一个洞穴的穴，下边是个巧。这个简化字呢也有一定的道理，道理在什么地方呢？就是说呢，开窍的时候啊，就是要有灵感，有巧工，巧工。过去的繁体字实际上是正体字，下边不是巧，是什么呢？是角，发第三声角，鸡腰角，是个什么字儿？开放的放，这个放在左边那方上面有个白，白天的白，什么意思呢？人在洞穴里边，在深凹的里边的时候，通过他的刻苦钻研，或者说长时间的研究，突然间眼睛发亮，突然间见到光明了，这是为窍。过去呢也读角，角和窍是音是相同的，音是相同的，这个意思是相同的，音呢后来有变化，在文言文当中啊，这俩是，这个就发角的声音，发角的声音，所以通过这个汉字呀，我们也会体会到，现在呢就是说呢，练习大家都找绝技，说都找窍门，有人说。您学太极拳，您就直接跟我说吧，这里边有什么窍门没有？我不敢说没有窍门，我只能说呢，最大窍门就是，勤奋，就是坚持不懈，坚持不懈，勤奋。不断钻研，哪一天呢，就可能就你稍微的开了点窍，或者眼睛一亮，绝没有那种，偷机取巧的巧，说有巧的，反正是在我的学习当中是没有发现，说没有经过这个长时间的钻研，突然间在哪方面有灵感了，我还没有感觉，也许可能有的师傅或者有的这个仙人有这种感觉，但是不是这个传说或者说是小说，我也不好说。但是我说这个窍也好，角也好，现在的字就停留在表面上，它是开了个窍，它是用巧功。如果按照刚才我说那个，文言文那个窍也叫念角的话，那么下边在洞穴当中呢，一个白一个放，就突然间呢，它有光亮了，有光亮了，也就是我们那个，这个叫做什么叫做，灵光，灵光了，灵光了，这个我觉得还应该是，存在的，还是有的，这也是我的一些个体会。那么窍在《说文解字》当中，我学习呢，原来最开始学习的时候，依赖什么？依赖这个新华字典。新华字典应该说是满足了高小，就是4、5、6年级学生学习的这个一些个基本的这个标准，或者说在高小时候4、5、6年级的时候，这个用新华字典呢，可以解决你上4、5、6年级的一些个问题。但是到了初中、高中以后，再学习汉字的话，有时候感觉新华字典就不够用了，就找新华词典，或者说找那个词源。但是再想学深入学的话，尤其是接入到这个文言文以后，
你再想深入，研究这一个字，它是怎么来的，怎么去的，当什么讲，在什么语境下，当什么讲，一个汉字至少有五种以上的解释，五种以上的解释。你要找它的来源的话，就跟我们练太极拳的时候，如果你发力的话，那你的力点在哪里？你的路径在哪里？是吧？你的原点在哪里？其实需要，很多逻辑性的、系统性的，演练才能够不断的了解体会。那么我就把东汉的时候有这一个叫许慎的，他有过本书叫《说文解字》。文字，它是《说文解字》在这个文当中就解这个字，因为一个字在不同的语境下有不同的含义，比如说就一个好，是吧？一个女字边一个子，那不同的语境有不同的意思，如果说于老师。我们现在开始讲课好吗？于老师说：“好，就是肯定的意思。如果说于老师讲完这我讲完课以后，于老师找别人评价，说杜老师讲的好不好啊？有人就说好，这也是肯定的。完了呢，有一个喷子或者说一个比较各色的人。他说：“好吗？”语境变了，他这个意思就变了。有的意思是完全相反了，就跟北京人说话，北京管叔叔的哥哥叫大爷，说这个，这是你大爷，这是一种语境，大爷，说呢。你大爷，在扬声说你大爷，他这个语境不一样啊，文字的这个解释就不一样，有的时候音一样，意思也不一样，有时候口气不一样，意思完全相反。其实我学英文当中也存在这类情况，也有这种，他就看那个口气，口气的变化。那么《说文解字》呢？它就在语境当中说这个字是什么意思。这是我学习的方法，就是说我们学习文字也好，我们后来我们马洪老师教我学太极拳，他的重要一本书就是把滕氏太极拳的一路和二路，它叫什么？它叫拆拳讲劲儿。比如说一个。太极这个第一式金刚倒对是吧？金刚倒对呢，它给分了25个动作。我们龙口有一个师兄，师弟，叫陈延胜，他呢把这个分了31动，就把一个金刚倒对分了31动，他讲得更细。我们同样的师兄弟呢，有的讲16动，有的讲9动，就是把这个一个拳式啊，它分若干个阶段，分若干个阶段。我觉得这是陈氏太极拳，特别是我们马洪老师的一个特点。不是说呢，我你交多少费用，多长时间，我反正给你这一套划拉下来，走人，完事儿。那其实真正这个过去的时候，你是很难一入门就接触到套路，很难接触到套路。其实我刚才这讲的这些个呢，都是跟窍有关系。你如果你把这一个金刚倒对分成了31动，或者说是48动，和你分成了7动，那下的功夫是不一样的。
如果移动你研究一天的话，你想想，就这一个金刚倒地，没有一个多月你下不来。但如果你真是下了这么大功夫，做了1000遍、10000遍、10万遍了，你一定就会开窍，一定就开窍了。开窍有三种形式，从形态上。开窍从形上，一定要有动作，从这个它的作用上，开窍一定是走气，开窍一定是走气，还有呢，就是从功能上，一定是什么呀？你是能够实现天人合一，天人合一，在人的一生当中啊，比如说在孕期的时候，孩子在母亲的肚子里边的时候，那叫什么？那叫一窍通，九窍不通。何为一窍通，九窍不通呢？因为只要受孕以后，这个孩子的肚脐啊，就跟母亲肚脐是连在一块儿了。这个是一窍通的，但是其他都没有通。但是当这个孩子出来以后，就九窍通，一窍不通。那肚脐叫什么？在中医学上叫做神阙或者神厥，一般念阙啊，在肚脐。这个肚脐在母亲在肚子里边的时候，只有这一个窍跟。母亲是通的，但是当你出生以后，那么第一个任务，接生的医生或者接生婆就要把你和母亲那个肚脐要剪断，一剪断了以后，你这个肚脐就堵上了，但其他窍就通了。那么其他窍都有哪些窍呢？有三种说法。第一，我们说。七窍生烟，七窍生烟说的就是两眼、两个鼻孔、两耳，这是六窍了吧？两眼、两鼻孔和两耳加上一个口，这叫七窍生烟，也叫七窍出血。你能够马上跟外界你受到刺激、受到震荡以后，是吧？它一下就能够。出来，你自己出来的东西一般来讲，这是属于你生气，这是迅速爆发，一下啪，就跟我们我不知道有些人使用过没使用过高压锅，做饭的高压锅，如果你不太会使的话，你没有掌握那火候的话，它在下边老加温加圈，嘣就炸了，就炸了，或者说是。从那个有一窍，就呲出来。我们街边那个爆玉米花了，街边那爆玉米花也是这样，它加温以后，它到了一定程度就要爆，它把人打开，啪一下，但是前面弄一个口袋，噗一下，原来玉米豆是吧？那么小，啪就给炸开了，那叫，生烟，往迅速的破遍，我们这个出血呢，一般来讲是有内出有外出，特别是外出是当受到打击的时候，过去，受到打击的时候，一下鼻子眼睛就出血了，有的是从口里边出，这是七窍，还有一种说法呢，上面七窍，下边还有2窍。就能够跟外界接触的，那么就是二阴，二阴就是尿道和肛门。上五窍，下两窍。如果上五窍下两窍的话，你这一上一下啊，我们人体分三焦，上焦、中焦、下焦。如果你比较平衡、比较正常的话，你这个人就感觉很有精神。
而我三焦，上焦不通，中焦也不通，下焦还不通的话，都往上顶，往上顶，因为热气往上走嘛。但是如果你的病是属于寒病，那么呢，你就是说下焦呢，从形体上来讲，肌肉没有力量啊，有松懈是吧？你又脾胃又不行是吧？消化功能又不行，那就下痢，直接往下走，一般虚症，实症的往上喷，虚症的往下痢，往下痢 这是七窍啊，这是七窍。我们今天讲的这个窍呢，跟这个没关系，我们讲的是九窍，刚才是七窍加两窍，九窍。这都是可以见的，你可以想象，马上就知道。两眼、两鼻、两耳、一口，还有上下，尿道和肛门，就都能可以看到。我们今天讲的窍与中医有关系，与道家养生呢更有关系，我们与这个练太极那关系更加的密切。说实在话，刚才于家健老师一说呀。我还真有点紧张，您把那个引经据典的呀，实际上把这开窍已经这个说到一定层次了。因为于家健老师，是专业，不管是中医西医，他都是专业，专门做这个，一下推到这种地步，尤其是在太极拳当中怎么开九窍，我。不懂的时候还没有什么压力，您这么一说啊，我还真有点压力，有点压力。这个是我汇报的这个窍啊，汇报这个窍。那么具体说啊，来，杨虎同志过来。我们这个严虎先生呢，是世界太极拳蓝皮书的这个秘书，是我们苏继斌老师的秘书。每一次来呢，都是他帮我做这些作业。我画的不好，稍微近点，大家有个大概的印象啊。一看懂行人就说，哦，这不是走的是小周天吗？是吧？今天上午，我的朋友还说：“您下次给我讲讲大周天吧。”这是九窍。所谓九窍呢，我先说个笼统的位置啊。这边呢，这边啊，属于上丹田，这是中间田，下丹田，三田，三关呢是在这边，就是我还不太会拿了。对，你帮我拿一下啊。三田，上中下，三关呢是玉枕关、加急关和尾闾关，三关，完了再加上什么？再加上我们的百会和会阴，百会和会阴，这是八个了，再加上那个命门，所谓九窍。为什么说它和这个中医还是有区别？我跟大家说说啊，它中医这个穴位有区别。它这个人体是365个穴位也好，还是说700多个穴位也好，因为它都是 double 的，它是双向的啊。它这个其他的那几个好解释，主要这个就这个玉枕。玉枕这个穴位在这个地方，在这个地方，在这个地方。加极穴呢，它是整个这个两条，这个都叫加极穴。就这个区别，而且玉枕呢也是两边都有。这也是中医的穴位，在这个道家或者说在太极拳当中，这跟这个呢，还不完全一样。
那么，哎呀，具体说啊，丹田，上丹田在这个地方，我们道家呢叫祖窍，祖窍，祖宗的祖，我们中医叫呢叫做印堂，是吧？印堂，具体位置是两眉中间，两个眉毛的中间，这个呢。开这个窍也叫天目，这个叫天目。说金庸小说里边和我们过去有很多传说，说这人开天眼了，开天眼呢就有点这个意思，就这个地方开。这个呢，我们练太极拳呢也叫神，就结集神明的时候，实际上在这儿哈。说这个如果开天眼的话，有点像那个。X 光像透视仪，它能够看到对方里边的东西，是否有我不太清楚。但是如果你练的话，因为各种经验，包括研究易经，包括研究这个黄帝内经，通过你看他走路姿势和这个人精神状况，是可以八九不离十的判断。那是不是能透视他？我觉得应该有这种可能性，但是在我这儿我没有感觉呢，恐怕这是修炼不到位。那么这个主神，还有就这个膻中穴，也叫膻中穴，就是两个乳的连线和我们的任脉交叉点，这个有坑啊，这个坑，实际上呢也是它离肺很近。我说它是主气，主气的，这是呢中丹田这个中丹田的一个窍，这是上窍，这是中窍，这是中窍。那么下边呢就是，肚脐也叫神阙穴位，神阙穴位的下边的三指，具体位置的话，其实我挺反对这个具体位置。因为人练到一定程度以后，他表现是不一样的。这个位置的话叫做下丹田，下丹田呢实际上是主精，那么我想着精、气、神，我们练太极拳，如果经过三个阶段的话，精是有神的，是可以摸到、可以看到的。你练了一定程度以后，一定是有形的，有形就是，精，完了这个地方呢，形你练得比较规整，完了慢慢就会，走气。你是不管是逆腹式呼吸，还是说是自然呼吸，还是腹式呼吸，其实呢，就是看舒服不舒服，舒不舒服。但是最后呢，要神来之笔，说这个人呢，一看就有太极味道，很有神。实际上这个都是丹田所能够反映的。好，后边 先说上面这个百会穴，百会穴在哪里呢？就是我们的耳朵尖儿这儿哈，连线和我们的中线的交叉那个点。那个地方百会穴，百会，成百，一百的百，这个开会的会啊，这个百会穴，在这个地方，这个穴位是最最重要的穴位。完了就是说呢，这个地方这个穴，这个地方那穴在哪儿呢？我们这个头后边这儿最高的地方，鼓的地方，实际上呢和我们两个耳朵这个。上边一点最高位置的这个连线和中线呢也是交叉的，这是窍啊，这个是它的太极拳或者道家这个窍。有时候我们后边这个骨头最高的地方呢，下边一点它有个小坑，这个地方啊，注意啊，所有窍都是坑，都是空。那个穴呀，什么叫空穴来潮啊？就是有那个隐藏的地方，有坑的地方，有空的地方，有虚的地方。我们刚才说这个
哎，膻中穴是吧？就是虚其心，虚心。哎，我们含胸拔背，但是有的拳不讲究含胸，多数拳讲究含胸。含胸那个含的就是那个膻中穴那儿，是一个坑，哎，是可以旋进去的，是一个穴啊，一定是穴，不是最骨头那块儿，是一定有最骨头下边就它有一个凹进那块儿，哎。这个是玉枕，我们夹脊呢，我们一低头，嗯，一低头呢，这儿就是这个中间这个骨头，它就鼓出一块儿来，是吧？鼓出一块儿来，一低头就鼓出一块儿来。夹脊呢，就是我们这块儿左边和右边夹脊这个尖儿连线，连线和中间的交叉点，哎，这叫夹脊穴。中医的穴呢是两溜，哎，都叫夹脊啊，夹脊，但是还是有区别。我们这个穴，哎，实际上也是我们前面膻中穴的对面，对称的。嗯，如果膻中穴是最凹的话，这个地方也是最凹的地方。哎，看着，看着，我们前面的膻中穴是最凹的话，后边就也是最凹的地方，在这儿啊。这是夹脊穴，下边再说命门。命门穴位，命门穴位就是我们的肚脐眼儿，肚脐的也叫神阙，神阙我们的肚脐呢和我们这个腰，所谓腰眼儿最凹的地方，这个地方啊，它叫什么？叫做命门穴，命门，命门穴，再后边就是尾闾，尾闾穴，尾闾就是，哎，这个尾骨是五节儿，五节儿下边还有一个尖儿，闾嘛，哎，那个地方叫尾闾穴，这是八个就说完了，最后呢就是两阴中间儿，就是尿道和肛门两阴中间儿那个穴位，叫会阴穴，也叫会阴窍，还有的道教说呢，说这个。前面这个，前面这个，天目穴足窍和后边这个，玉枕啊，它中间这个整个地方叫泥丸，泥水的泥，泥丸，是药丸的丸，泥丸是这个说的是这个区域，这个是九窍啊，我先说了九窍的。位置，看看大家有什么问题，看看线上大家有什么问题。非常好，非常好，辛苦杜老师了，这讲得非常仔细，非常细致，完全应该说跟中医的这个穴位几乎是一样的，对，几乎是一样，几乎是都是一样的，非常棒。一样。练到太极拳一定程度，对这些个关窍就有了解了，要不行起来拳的时候就是没有感觉的，非常好。严会儿看看线上大家有问题没啊？好，那我现在跟大家汇报怎么开九窍。严会儿还得过来。我们先说这个开百会穴啊，百会穴怎么开啊？刚才我们确定了位置。你跟我学，中指点住这个中指啊，中指我们点住这个百会穴，中指点上以后呢，把手呢其他手指伸平了，就这样，中指点，其他手指给它伸平了，往上敲。敲的时候呢，舌尖啊顶住上颌膛，大家可以试试啊。你静下来，静下来呢，你能听到风的声音的时候，你就会听到这个声音。舌尖顶住上颌膛，点，
舌尖顶住上颚糖啊。这跟打电报哒哒的声音，哒哒哒哒哒，这就开了，这就开了。百会穴能听到吗？听不到，听不到。没那么大声音，自己感觉能听得到，要敲出声来，要听见了，听不到。在现场可以，似乎有，你敲使劲，现场使点劲就听见了。对，中指点，这也是，反正自己能听到，自己试试啊，自己试试。开一关哒哒的声音。舌尖顶住上颚糖就有这个效果，那么还要关上，有开就有关，关的时候啊也是这样，但是你的意念在你的会阴穴，意念在会阴，也是这样点，意念舌尖不要顶上颚糖了，意念在会阴穴，意念在下边，声音是不一样，上面的哒哒的声音。比较脆，下边呢就啪啪的声音，是不一样好，这是一个穴位啊，这是我们怎么开这个叫做，你在做，杜老师，再重复一遍，刚才没听清楚，就是说您讲的开百会穴的时候，舌抵上颚，用中指轻轻的敲打；等关穴位的时候，舌不抵上颚，敲百会的时候，意念在会阴穴上，听到那个声音了，就是关上了，对吧对，？OK。就是直接，你这是带着大家做一开的时候，然后手指下垂，其余手指伸直，然后顶这个耳尖儿一条直线，然后一条竖线的正中间位置，百会穴。舌抵上颚，这是为开关的时候，就是同样手部动作还是一样的。然后关的时候呢，这个把意念放到会阴穴。或者是这个是需要做什么动作吗？比如说像是提肛啊，或者是就是关的时候要提。你关的时候呢，然后说的很对了。这个我们意念要放在会阴穴，完了呢，实际上要提肛。你看我的后边啊，除了意以外，在形，所谓提肛就是我们的尾闾垂直提肛。提肛可能这种情况也不太好掩饰，但是呢，眼火要在我这边的话，它可以感觉到怎么就提肛了。关的时候啊，我意念到我的会阴穴来，我提肛，这么提肛，明白吗？这个只有这个触摸才有感觉。下面第二个穴位就是我们的天目，天目也就是，这个腋，其实也叫腋窍，我们这个地方，这个镜头有点低了，有点低呢，就好像老是，咱们低着点头，这个地方用我们的中指弹它。弹的时候要把气给闭住。原来我们小时候，谁菜叔了，
弹脑门儿是吧？蔡丁壳输了以后弹一脑门儿，就用这个地方弹，弹的时候要闭住气，弹完以后呢，要把气给吐出去，这个穴就开了，大家可以跟我做，弹的时候把气憋住，憋住啊。因为我一边说一边憋着比较费劲，我这回我不说，痰完了以后呼气，这个镜头有点什么，大家看着我们俩老是脖子扬着，这回可能就好点，是吧？好，一会儿做一遍，大家可以跟着做一下啊。坐着坐着，对，弹几次都行，弹几次。好，我们这是第二个穴，下边说玉枕穴第三个穴。我们刚才说了玉枕穴在，我们这个天目穴的对面，后边这有个骨头最高的，最高地方下边有个坑，在这儿哈，手型啊，中指在下，食指在上，压着这么弹。手型，中指在下，食指在上，这么弹，这么弹的啊，这么弹，最高的地方的下边一点儿，就是开这个窍。玉枕窍，你过来，这时候要张开嘴，啊一下，对，张开嘴，弹的时候张开嘴。好，对，弹，你再在家再做一下，对，弹完以后啊。好，我们下边说第四个穴位就是中丹田的膻中穴，这个比较简单一点。这个我们用中指，按住这个我们这个，膻中穴，膻中穴呢，这坑这儿往上推。往上推，往上推，往上推，这时候开我们的膻中穴，你再做一下，对，用中指，
对，使劲按住这儿，往上推，往上推。嗯，好，我们下边是第五个穴位，夹脊，夹脊鞘，夹脊鞘。刚才我们说了夹脊啊，这个两个骨头的，两个骨头的这个连线跟这我们这个，这个督脉。完了，你弯一点，这个地方就出来了。弯一点出来了。我们这个时候用我们的手指啊，注意啊，在这里边呢，一定要用我们的无名指。来来，你看我，看我，无名指，无名指啊，一二三四，无名指按另外一手指的劳宫穴。劳宫穴，我们最凹的地方。我们做的时候呢，要我们夹脊夹脊，我们这两片一开一合，一开一合，一开一合，来，你带着大家做一下，压住它，对。完了，一开一合，等于说是，弯曲一下展开，弯曲一下展开，再看啊，劳宫穴，食指，一屈一展，一屈一展，完了有感觉你就发声，嗨。嗨，发嗨的声音，哎，对，对，往后背的时候也尽量给它加上，完了一合，哎，对，一开一合，一开一合啊，一开一合。哎，对，好，我们下边啊，下边说我们的这个叫做，下丹田，下丹田呢，我们这个穴位就在肚脐，肚脐叫神阙，我们用小指啊，小指按照我们的肚脐。按着肚脐，一呼一吸，小指按着我们肚脐，一呼一吸，小指，对。吸气的。对，一呼一吸，你小指只要点住肚脐，一呼一吸，你这个丹田就有一种沉重感，就一种沉重感。就有一种沉重感啊，这是
意念这时候想到你的命门去，想到命门，因为这个神阙对的是你的命门，想到命门，这是开命门穴，好，你摸住我的后背啊，小指。那我们太极拳有一个彭捋解按，按的时候就是这个，按在腰弓嘛，这个腰弓就是把命门那地方要突出出来。按，突出命门，不能呢像很多人，这个，尤其是女士练拳的时候，或者体操的时候，她这个命门是这个凹进去的。看这人有功夫没功夫啊，你就看他往那一站，或者一做一个按的动作，一做一个按的动作，他那个腰弓，这个命门啊，是不是往外凸？往外凸，应该往外凸，不能往里收，不能说是一个这儿一坑儿，这个是，这是命门穴，开命门穴啊，你再做一下，好，我们下边说这个气海穴，气海穴和尾闾啊，气海呢就在我们肚脐下的两寸，肚脐下两寸，大指按住肚脐下两寸，我们气海对着呢，这边就是尾闾。尾闾呢，你这搞逆腹式呼吸，所谓逆腹式呼吸呢，就是我们吸的时候瘪肚子，呼的时候把肚子凸出来，凸出来啊，所谓逆腹式呼吸啊，就是大指按住我们气海，大指按住气海，吸的时候看着啊，吸进来，呼的时候呢要呼出去，意念呢在我们的这个气海和尾闾这个地方，吸瘪呼突，这是逆腹式呼吸，逆腹式呼吸。上去那就。在下边，肚脐下两寸。好。大家会有感觉啊，再说一下，在肚脐以下两寸，这么看。完了呢，你吸的时候瘪摁住，呼的时候要鼓，你手顶不住了，突然间松开啊，
一松。你看我这个两边啊，两边它同时呢往外胀，哎，不是这样，不是这样，两边吸完了呼。对，来，给大家再做一下。嗯，有点这意思，很好啊。好，我们这是两个穴位啊，一个是气海，哎，一个是呢尾闾，这是两个，就是第七窍、第八窍，最后一个我们第九窍。九窍是会阴啊，会阴不是按住会阴穴，是按着这个我们这个百会穴。百会穴呢，我们的中指啊贴住百会穴，完了呢，食指呢挨着百会穴的后边，哎，压住，哎，中指呢放在百会穴上面，食指呢挨着这个百会穴，挨着，做动作呢，做什么动作呢？吸的时候抬脚跟。没事啊，可以，好，手中指放在百会穴，食指呢在后边挨着百会穴，吸的时候抬脚跟，呼的时候呢，哎，落。好，我们今天讲了九窍和开九窍的方法。最后呢，我要说呢，开完以后要合，合的也是中指啊，中指放在百会穴，完了臆想的这个会阴穴，臆想会阴穴，中指在百会穴，臆想会阴穴，完了嘴呢要闭上，冥想。都收回来，冥想都收回来，中指按住百会穴，臆想会阴穴，都收回来。好，于老师，各位拳友，这就是我今天给大家汇报的，太极拳的窍。首先讲了什么是窍，汉字窍怎么理解，完了呢，讲了给大家汇报了开这个九窍的方法，由于水平有限，难免有很多不恰当地方，请于老师和各位拳友呢提出批评，谢谢。谢谢杜老师啊，谢谢，非常精彩，非常好，这些个知识都是太极拳学到一定的程度以后呢，必须要掌握的，讲的也非常仔细，开关讲的也非常的
详细，听得也非常清楚，非常好，谢谢您啊。刚才呢，我看一个老师在这屏幕上蹦出来有那么一行字，就说，请问您个请教您个问题，说泥丸宫具体的位置。刚才我看到上来那么一条，因为我不会操作这个，我这手机上看到的，提那么个问题，咱给啊，他回好，答一下。这个老师是很有水平。提这个问题，首先要理解"宫"字，宫殿的"宫”。哎，宫殿呢，就是上面一个宝盖，就是天下的意思。宫殿宫上面一宝盖，一天下，完上面下边两个口，是吧？两个口，这一定是个区域，是个空间。我刚才说了，在哪里呢？实际在我们的天目。天目穴和我们的这个后边这个玉枕，玉枕这个高处那块后边有低处那个坑那儿，这个链接点和我们的百会整个这块为泥宫，泥丸，泥丸，好，李老师。好，非常好，非常好。哎呀，您这讲课非常严谨，1个小时到9点准时结束，也没个表，也自己全凭着这个心意下功您夫，那儿那个自己比去。利时时间是9点，北京对，时间是4点，四点下午了。3点到4点。您那是早上起来8点到9点是吧？对，不，冬令时是时差7个小时了，以前是6个小时。行，那就看看老师们还有什么问题。需要回答的，请我们杜老师给大家解释一下。如果没有问题的话，可以在网上提出来。等下个月的同一个时间，我们杜老师是每个月的十号同一个时间跟大伙见面，还是做我们这个一周一太极、杜德评论太极的这个栏目，好吧？如果平时听完了回放。到网上找回放，或者国外的，看到 YouTube 上杜老师的回放里头讲的这些个非常高深的知识，非常非常好的知识，有不理解的地方提出来，上到网上留下来，等下一次我们杜老师讲课的时候再给大家回答这些问题，好吧？行，那就杜老师，谢谢您啊，辛苦好，杜老谢谢于师了老啊，师，谢谢各位谢谢全杜老友，师，哎，谢谢我们谢谢大家。的研。